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tanley。 中华队在经典赛虽然无缘八强，但过程中拿到两胜，还一度占据分组第一。有许多台湾选手的好表现，已经深深烙印在球迷心中。为了让一些平常比较少关注棒球，因为这次经典赛才入坑的新球迷们，对这些打出佳绩的选手更认识，我决定开一个系列来深入介绍2023经典赛的台湾英雄们。前面两集介绍了张玉成、郑宗泽，都是旅美选手。这次来讲旅日的台湾英雄吴念庭。吴念庭在日职有得点圈之鬼的封号，这次加入中华队，缴出相当亮眼的打击成绩。合计15打数5支安打，另外有3次靠保送上垒，选到了4外球是全队最多。第一战对巴拿马的全垒打相当关键，把中华队从被口斗的命运中解救出来。赛后他也感性表示，因为还有很多球迷留在现场，但他的加油声让他不想要放弃，而他的接轰也确实把团队士气给维持住，成为接下来两战中华队连胜的隐形功臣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台湾英雄吴念庭的成长史吧。目前29岁的吴念庭出生自台北，是赫赫有名的棒球星二代。爸爸吴富连是1988年汉城奥运的中华队成员，后来进入职棒打过两个联盟，先是兄弟象，后来加入嘉南勇士。吴富连虽然打击能力普通，但在内野的守备功夫相当好，也曾被拿来跟大联盟的二垒球星阿罗马相提并论，因而获得阿罗马吴的封号。有这样的明星爸爸，吴念庭自然也是从小就对棒球相当感兴趣。与表弟陈品学一起，在小学四年级的时候，从樟树国小转到北丰国小加入少棒队。小学的吴念庭身材并不起眼，毕业时才140公分左右，但担任野手有很好的脚程，担任投手则有稳定的控球，加上意志力惊人，有一次比赛被强袭球击中，当场倒地。吴念庭却告诉教练：“我还可以投，坚持不下场。”虽然他是天生的右撇子，原本跟爸爸一样都是右投右打，但进入汐止国中之后，张永文教练建议他改练左打，而他本身又仰慕铃木一郎，认为自己用右打没力量，而且没有速度优势，因此才加练左打。一开始甚至是左右开弓，直到国三才专攻左打，也终于比较适应了。早在吴念庭还未接触棒球时，吴富连就提过，如果儿子长大有兴趣打棒球，一定会全力支持他。可以的话，也希望支援他到日本或美国打球。结果这一天还真的来了。原本已经录取平镇高中的吴念庭，最终向爸爸表达希望到日本发展的念头。吴富连也欣然同意，让他前往冈山的共生高校。从台湾前进日本，吴念庭转换环境没有遇到太大的适应问题。高一就已经站稳先发，成为共生高校的主力开路先锋，并镇守游击大关。在学弟陈杰宪入队之后，成为二游搭档。高三还曾在春季大会以5成89的高打击率登上全县第一。也因为在共生的成功，让吴念庭毕业后勇敢挑战日职殿堂，投入了2011年的选秀会。可惜最终面临落榜的结果，没有任何球团青睐他。吴念庭认为当时年轻太冲动，没有去谨慎评估到底升学还是直接挑战职棒对自己比较有利。等到选秀过后，又因为错过申请大学的最佳时机，只能够先到独立联盟打球。但是日本独立联盟的环境并不如他想象中的好，月薪只有10万日币，球技以外还得打零工贴补自己的生活费，住宿环境也不太好。后来听了学长的建议，他很快就离开了，决定先去念大学。在父亲的协助下，透过前兄弟象总教练森下正夫的帮忙，进入鹿儿岛的日本第一工业大学就读。在大学期间，比起球技的进步，吴念庭在语言上的成长更加显著。原本大一进去被队友亏说日文很逊的他，透过每天跟老师一对一的教学，努力精进日文，并考取 N1 的证照，这也确实有助于他日后进入职业的发展。另外，吴念庭也在这时遇到了生命中的贵人，是被他称为日本爸爸的冈柳浩纪。他在吴念庭到异乡彷徨无助时，让他可以全心训练，不用担心吃住的问题，也教了他许多棒球以外的社会事，让他的身心灵都可以快速并全面的成长。不同于陈杰宪在落选后就回到台湾发展，吴念庭想挑战日职的决心相当强烈。吴富连提过，在吴念庭大三的时候，身形明显壮硕不少，当时就有社会人球队找上门，但他一心想在职业舞台证明自己，因此选择婉拒了。大学期间主要专注在二垒防区，吴念庭纵然长打能力不突出，但他有着很好的球棒控制能力，加上强大的传球背力跟飞快的脚程，连守备范围都相当广，属于跑打手三拍子的球员，也终于吸引到了球探的注意。就在父亲吴富连带队进行2005年的台湾大赛期间，吴念庭第二度投入日职选秀会，最终被西武以第7轮的顺位选进。虽然只是第七轮，但日本媒体却封他为西武的影之玉，也就是秘密武器的意思，期盼能够选他进来加深球队内野的深度。西武是当年在游击防区的战力是比较薄弱的，特别在当家游击手中岛宏之赴美挑战大联盟后，陷入很长一段时间的游击荒，所以吴念庭只要能够打出成绩，是很有机会在西武窜出头的。2016年季中，吴念庭靠着在二军优异的打击成绩，终于被西武一军教练团注意到，在7月10号对欧力士初登场，担任先发第7棒守游击，第3打席就挥出生涯首安。当时李正昌也还在西武效力，并在第9局有登板投球的记录。可惜的是，好不容易拼上一军后，吴念庭在142个打席中只有缴出1.94的打击率。虽然有不错的选球，但长打能力薄弱，而且在球季后段陷入严重的撞墙期，并不符合教练团对他的期待。就在这时，大物新秀原田壮亮加入了西武时，从2017年开始卡住一军的游击大关。新二年以全勤出赛暴走洋联新人王的奖项，接下来5年靠着出色的防守功力称霸洋联。
今年也成为经典赛日本武士的主战游击。也因为他的出现，让包括吴念庭在内的其他新秀只能够另寻出路。当时球团告知吴念庭必须去找别的位置练，才有可能重新争取到稳定的上场机会，这让他花了很长一段时间去适应。就算游击被认为是内野难度最高的位置，但要突然转练其他守卫甚至到专精的地步还是没有那么容易的。除了内野防区的四个位置以外，吴念庭甚至也加练外野，把自己变成一个全能工具人。但时间一年一年过去，吴念庭在一军的机会越来越少，2019年甚至完全没有升上去过，让他对自己产生怀疑，也有想过提出交易或者回台湾打球的念头。但他后来告诉自己，机会一定有，必须要时时准备好，一旦机会来了千万不能放过，否则一旦错过就不知道要再等到什么时候了。虽然有点残酷，但对于吴念庭而言，西武师在2021年初全队爆发的伤兵潮就是他最好的机会。最初是立三桥小腿紧绷缺阵，再来是主炮三升穗高拉伤左大腿，新秀布兰登大河中暑，外籍秋太被触身球砸中骨折，三野边翔扑垒造成左手拇指受伤，若林月人则是被自打球击中膝盖，两个洋炮又因为疫情隔离中，伤兵潮就像是传染病一样在西武全队蔓延开来。当时的西武师被日媒形容就像是处于野战医院的状态。监督石发彦为此相当头痛，只能启用多名新人支援，所以春训从二军出发的吴念庭因而被拉上一军，在3月31号接替三升穗高正手一垒防区，第二打席就抓准一颗速球，从伊藤大海手中挥出生涯首轰。这发全垒打是西武当天得到的唯一分数，日本媒体也以西武救世主诞生来形容他的精彩表现。不止如此，4月3号对上软银的比赛，吴念庭还以单场猛打赏外加五打点的演出登上赛后的英雄访问。也因为这场比赛前一天，台湾发生了太鲁阁列车事故，吴念庭特地在访问中提到，希望能够以自己的好表现带给台湾一点正面的消息。这个赛后访问也让他圈粉无数，不只是台湾球迷，连日本球迷都对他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随着一军机会变多，吴念庭开始打出信心，挥功率不高，选球有耐心，不追打坏球，加上本来就能够支援多守卫，现在连长打能力都长出来了。后来获得了石发彦监督的重用，打击率一度冲到洋联第六，成为西武的打击三冠王。更可怕的是，登垒圈有人时，吴念庭特别会打，不只是全队第一，甚至还曾登上全日职第一，因而受封登垒圈之鬼，扛下西武四棒的重任，而且是一位年薪880万日元的超高 CP 值四棒。除了吴念庭以外，其余几位因球队伤兵潮而获得机会的选手，也不约而同在2021年一同打出好成绩，像是同梯武田爱斗，也接在吴念庭后面敲出生涯首轰，让西武的战绩不受伤兵潮影响，还能够保持在前段班。石发彦监督屡次对媒体表示，吴念庭就是把球队支撑起来的最大功臣。因为这样，就算到球季中后段，西武的伤兵陆续归队，吴念庭在一军的地位也难以撼动。最终写下130场出赛，拿到超过450个打席，比剩下前五年在一军加起来还要多。缴出10轰48分打点，即便球季后段手感有冷却下来，还是无法抹灭他对球队的贡献。西武也非常够意思的，后来帮吴念庭大幅加薪，三级跳来到了2500万日元。当然，以成绩来看，去年的吴念庭没有太大突破，但至少能够维持住身手。经历疫情确诊，自打球伤势后，还是在一军有94场出赛，打击率2.27%，上垒率却高达3.22%。我想中华队教练团也是看中他优秀的选球能力，加上全面的防守表现，因而邀请他成为经典赛的一员。说老实话，单以日职一军的生涯打击三围233 OPS 0.627，应该会认为吴念庭就是日职的短枪工具人。多数球迷对于他在经典赛的火力应该不会太期待，可能会认为排在后段棒次，希望他能够用防守来帮助中华队就好。但是首次披上鼓手战袍的吴念庭却远远超出了这个期待，担纲新中华队的主战三垒，扛下第五棒的重任。接在张玉成的后面，前三战对巴拿马、意大利跟荷兰都有安打，首战缴出猛打赏还开轰，成为打线中的最大亮点。也因为这支全垒打是本届 WBC 第一支，所以还登上了 MLB 官方的 YouTube， 应该也算是另类的成就解锁。最终以345的打击三围作收。比较可惜的是最终战对古巴喜获，否则成绩应该会更漂亮。市场看下来，我对吴念庭的选球能力也可以说是本垒板纪律留下很深刻的印象，不太会看到他轻易去挥投手的引诱球。连古巴强投 Monilo 都特别提到，之前在日本职棒就已经有跟吴念庭交手过，有印象他是一位选球很好的打者。另外，他在三垒防区的守备能力也够稳定，不论是曲线接球或者边线长传，吴念庭都没有问题。相信经过这次 WBC， 台湾球迷也对他更加熟悉，未来应该不会只记得转育成的大王，也会替西武的得点圈之鬼应援的。以上是今天的影片，你也跟我一样被吴念庭本届赛会缴出的火力吓了一大跳吗？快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吧。我是安利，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喽，拜。